三地中，台湾的房地产市场显然成为亮点。尽管疫情升温，但是呢，市况热络。今天有业者宣布了，今年329档期将推出5案，那么推案金额呢上扬3倍，也看好台商回流，还有自住换屋的刚性买盘。不过呢，整体329档期全台推案量相比去年要减少20%，疫情成为市况最大的不确定性。你好，欢迎莅临。20平空间大小，规划全两房，适合小家庭、年轻世代入住。临近捷运站，车程只要4分钟，锁定换屋自住需求。新北三重预售屋案，短短2个半月就完销，为329档期信心注入强心针。你这个月来说，买气反而是有上升的。因为客户会觉得说，在这一次的武汉肺炎，反而是跟建设公司谈价格的一个好时机，所以说他们的犹豫期、考虑期大概会缩短1到2个月。请敲。提前动土仪式，代销业者今年329档期一口气推出5案，金额达到252亿，相较去年涨幅3倍。台湾因应这波疫情得宜，在两岸三地中房市相对持稳，不少台商选择留在台湾看屋买房，防疫题材的防疫宅也成为一大亮点。疫情是有冲击，来看屋的人减少了，那因为可能这个线上的销售还有网络的销售可能去弥补到现场去销售的一个缺口，所以我觉得蛮乐观的，今年应该还会成长。业者相当乐观，不过根据房仲业者最新调查，63%受访者认为疫情会导致房价下跌，72%表示疫情对房市的影响会延续到第二、第三季。今年第一季应该是量平价稳，但是到第二季开始可能出现量缩价跌，而且会有开始卖方会价在售价上会开始松动，那如果疫情到了年中还没有获得有效控制的话，这个降价潮就很会提前出现了。整体来看，今年329档期全台湾推案量约4700亿元，相比去年衰退20%，疫情成为房市最大不确定性，市况还得观察。新台电视王冠霖、沈维彤，台湾新北市报道。